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要给大家讲的这个故事，说实话，听完之后我自己都忍不住落泪了。我从事婚恋服务这么多年，见过太多的婚姻悲欢离合，但这个来自广州嫁到台湾的女子的经历真的是让人心碎。她叫林小雨，是广州人。10年前，经人介绍认识了台湾的李志明。当时小雨在广州一家外贸公司上班，工作稳定，人长得漂亮，性格又好，追她的人不少，但她一直没遇到合适的。直到30岁那年，经朋友介绍认识了来广州出差的李志明。李志明比小雨大5岁，在台北有自己的小生意，家庭条件不错，为人踏实稳重。两人一见钟情，迅速坠入爱河。才认识3个月，李志明就向小雨求婚了。小雨，嫁给我吧，跟我去台湾，我会好好照顾你的。李志明单膝跪地，手捧着钻戒，眼神真挚。当时小雨的父母其实不太同意这门婚事，老两口从来没出过国，对台湾的印象还停留在电视剧里，担心女儿嫁那么远会受委屈。女儿啊，你想清楚了吗？嫁到台湾去，人生地不熟的，要是受了委屈怎么办？林爸爸皱着眉头说。小雨却满心欢喜，爸，您别担心，志明人特别好，台湾也很发达，我去那边肯定能过得好。林妈妈叹气，姑娘家嫁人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你决定了就好，但记住，无论如何，家里永远是你的避风港。就这样，小雨和李志明在广州办了婚礼，然后小雨就跟着丈夫去了台湾。刚到台湾的前几年，小雨的生活还算幸福，虽然要适应新环境有些不易，但李志明很体贴，公婆也还算待她不错。2年后，他们有了可爱的女儿小英。然而天有不测风云，就在小雨以为自己终于在异乡扎根，生活即将越来越好的时候，灾难突然降临。5年前的一个雨夜，李志明开车回家的路上遇到了车祸，当场失去了意识。送到医院后，医生宣布他脑部受到严重损伤，陷入了深度昏迷。李太太，很遗憾，您丈夫的情况很不乐观，脑部血管大面积破裂，即使醒来也可能会有永久性的伤残。医生的话像晴天霹雳，击碎了小雨的整个世界。一夜之间，小雨从幸福的妻子变成了家庭的顶梁柱。她既要照顾躺在医院的丈夫，又要抚养年幼的女儿，还要维持家庭的收入。李家的小生意因为李志明的意外也每况愈下，债主开始上门讨债。公婆年纪大了，经不起这样的打击，公公的身体一下子垮了，没过多久也住进了医院。婆婆整日以泪洗面，开始迁怒于小雨，都是你这个扫把星，自从你嫁进我们家就没有好日子过。小雨强忍着泪水，不敢反驳。她知道婆婆是因为伤心过度才会这样说。她每天早出晚归，一边打工赚钱，一边照顾医院里的丈夫和公公，晚上回家还要照顾女儿和婆婆。1年后，李志明依然没有清醒的迹象，医疗费像无底洞一样不断增加，公公的病情也时好时坏，家里积蓄所剩无几。小雨不得不卖掉了他们的房子，搬到郊区的一个小公寓里。就在这时，噩耗再次传来，李志明的公司因无力偿还贷款被银行收走，所有资产被查封，一时间债主们蜂拥而至，小雨顿时背负了数百万的债务。天啊，这是要我的命啊！小雨跪在医院的走廊上嚎啕大哭，她不知道自己还能怎么撑下去，但一想到女儿和还躺在病床上的丈夫，她又不得不擦干眼泪继续努力。小雨开始一天打3份工，白天在一家便利店当收银员，晚上在餐厅洗碗，周末还接些翻译的活儿。即使这样，收入还是入不敷出，偿还债务更是遥遥无期。婆婆因为承受不住打击，精神开始恍惚，有时候认不出小雨和小英，有时候又对小雨拳打脚踢，怪她带来厄运。小英也因为缺少父爱，在学校变得沉默寡言，成绩直线下滑。小雨每天晚上都会偷偷哭泣，但白天又必须强打精神面对生活。她开始怀疑自己当初的决定是否正确，如果不嫁到台湾，是不是就不会遇到这些困难？
正当小雨陷入绝境时，他接到了广州老家的电话，原来是他爸爸得知了他的处境，心疼不已。女儿啊，爸爸听说了你在台湾的情况，心都碎了，你赶紧带着小英回来吧，家里还有爸妈在，不会让你吃苦的。林爸爸在电话那头声音哽咽，小雨听着父亲的话，泪如雨下。爸，我不能回去，志明还躺在医院里，我怎么能丢下他？傻孩子，你还执迷不悟啊！那个男人已经醒不过来了，医生不是说了吗？就算醒了也是植物人，你还年轻，才40出头，带着孩子回来，爸给你在老家找个好人家，重新开始啊！小雨听到这话，心里一阵刺痛。爸，您怎么能这么说？志明是我丈夫啊，患难见真情，我怎么能在他最需要我的时候抛弃他？林爸爸叹了口气，哎，你这孩子就是太死心眼。你看看你现在的处境，债台高筑，婆家人对你不好，你一个人带着孩子在异乡，多苦啊！死了志明还有小英啊，你总得为孩子想想。小雨紧紧握着电话，心如刀绞。爸，我知道您是为我好，但我不能半途而废。我嫁给志明，就是要和他一起面对风雨，无论生老病死，这是我的选择，我不后悔。林爸爸听出女儿的倔强，无奈地摇摇头。你这孩子从小就这么犟，好吧，既然你决定留在台湾，爸妈能帮的就是给你寄点钱。小雨含泪拒绝，爸，不用了，您和妈的退休金本来就不多，我自己能挺过去。挂了电话，小雨望着窗外的夜空，心中五味杂陈。他想起了婚礼上对志明的承诺，无论贫穷与富贵，无论疾病与健康，我都会永远爱你，永远陪伴在你身边。这誓言不是随口说说，而是要用一生去履行的责任。然而生活的重担却如同大山一般，压得小雨喘不过气来。一天，当她拖着疲惫的身体去医院看望丈夫时，发现公公已经去世了。医院的护士告诉她，公公在清醒的最后时刻一直在叫她的名字，想要见她最后一面。可惜小雨当时正在打工，没能赶上。这个消息如同晴天霹雳，小雨瘫倒在医院的走廊上，泪如泉涌。她自责不已，觉得是自己的失职导致公公孤独的离世。婆婆得知丈夫去世的消息后，精神彻底崩溃，医生不得不给她注射镇静剂。老天爷啊，您为什么要这样折磨我们一家人？我们到底做错了什么？小雨跪在医院的佛堂里，泪流满面的祈祷。公公的葬礼简单而哀伤，台湾的亲戚们纷纷前来吊唁，但看向小雨的眼神中却充满了怜悯和议论。有人说他克夫，有人说他扫把星，还有人直接建议他带着女儿回大陆重新开始。哎，可怜的陆佩啊，嫁到台湾来受这份罪。这家人真是命苦，先是儿子出车祸，现在老爷子也走了，剩下一个神志不清的老太太和一个外地媳妇，以后怎么过啊？这些窃窃私语传入小雨耳中，如同刀割。他咬紧牙关，一声不吭地完成了所有丧事程序。公公的遗体火化后，小雨将骨灰安放在了台北近郊的一座佛寺里。公公走后，小雨的处境更加艰难，医疗费和债务压得她喘不过气来。婆婆的精神状况也每况愈下，有时甚至认不出自己的孙女小英。小雨不得不把婆婆送进了养老院，但养老院的费用又是一笔不小的开支。一天，小雨接到了林爸爸的电话，原来林爸爸已经坐飞机来到了台北，说什么也要亲自看看女儿的处境。爸，您怎么来了？小雨在机场看到瘦了一圈的父亲，眼泪唰的就下来了。林爸爸一把抱住女儿，我的傻女儿啊，你都瘦成什么样子了？爸爸看了心疼死了。当林爸爸看到小雨租住的狭小公寓，当他得知女儿每天3份工作的辛苦，当他见到医院里昏迷不醒的女婿，当他听说外孙女在学校受到的歧视，老人家再也忍不住了，当场就跪下来。女儿啊，爸求你了，回大陆吧。你看看你现在的日子，这哪是人过的啊？你才40多岁，大好年华，何必在这里自寻苦吃？带着小英回老家，爸妈帮你带孩子，你还能重新找个好人家。小雨慌忙扶起跪在地上的父亲，爸，您别这样，您是我爸爸，您跪我干什么啊？我不跪，你跪谁？你这死心眼儿的孩子，非要在这里熬到什么时候？
看看你都成黄脸婆了。医生都说了，你丈夫这辈子都醒不过来了，你守着他有什么用？一个大活人为什么要跟着一个植物人一起等死？林爸爸情绪激动，老泪纵横。小雨被父亲的话刺痛了心。爸，您别这么说志明，他只是暂时醒不过来，总有一天会好的。我相信奇迹。傻丫头，都5年了，哪来的奇迹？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伟大、很坚强？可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这样苦苦支撑，对得起自己吗？对得起小英吗？孩子需要一个完整的家，需要父爱啊。爸，小雨语塞，她知道父亲说的有道理，但她就是无法狠下心来放弃丈夫。林爸爸见状，换了个方式劝说：闺女，爸不是让你完全放弃志明，你先回老家休养一段时间，等你身体好了，心情平复了，再做决定也不迟啊。老家的吴大夫说了，有个远房亲戚，条件不错，也是官夫，愿意接受你和小英。爸，小雨猛地抬头，眼中闪烁着愤怒的火花。您是在给我说媒吗？志明还活着呢，您就想让我改嫁？活着那是活着吗？一个永远躺在病床上，插着管子，连自己孩子都认不出来的人，那叫活着吗？林爸爸也提高了声音：我林家的女儿不是来台湾受罪的，我不是受罪，我是在履行我的婚姻誓言。爸，您当年教育我要言而有信，说到做到，怎么现在又让我背弃誓言？小雨声音哽咽：那是普通情况下，现在这是特殊情况。小雨，你要理智啊！你守着一个植物人，欠着一屁股债，带着一个没人疼的孩子，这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爸，无论如何，我不会放弃志明，我答应过他，无论顺境逆境，我都会陪着他。小雨倔强地说。林爸爸气得浑身发抖：你这个死心眼的丫头，你就非要作践自己是不是？你妈说的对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你认准了这条路，谁也劝不动你。爸，我知道您是心疼我，但这是我的选择，我不后悔。小雨泪流满面，但语气坚定。当晚，父女俩都没有再提这个话题。林爸爸在台北住了1周，每天陪着小雨去医院看志明，去养老院看望精神恍惚的婆婆，去学校接放学的小英。他亲眼目睹了女儿艰难的生活，心痛不已。临走的前一天晚上，林爸爸再次尝试说服女儿：小雨，爸给你的银行卡里存了20万，是我和你妈这几年的积蓄，你拿着这钱先还点债，减轻点压力。但爸还是那句话，你要是想开了，随时可以带着小英回家。小雨接过银行卡，泪水在眼眶里打转。爸，这钱我不能要，这是您和妈的养老钱，拿着。林爸爸语气坚决：你不肯回家，爸妈心里不踏实，这点钱你就当是我们对外孙女的一点心意。小雨终于低下了倔强的头，接受了父母的这份爱。谢谢爸，我一定会把钱还给您的。林爸爸摆摆手：傻丫头，爸妈不图你还，只希望你能过得好一点。临行前，林爸爸拉着小雨的手，眼含热泪：小雨，爸再说一次，你随时可以回家，老家的房子还空着呢，乡下空气好，小英也能健健康康的长大。送走了父亲，小雨独自站在机场，望着父亲远去的背影，心中百感交集。他知道父亲说的有道理，回老家确实是最轻松的选择，但每当他想到医院里的丈夫，想到他们曾经的海誓山盟，他就无法狠下心来离开。有了父母的这笔钱，小雨总算能喘口气了。他先还了一部分最紧急的债务，然后给小英报了补习班，希望能提高女儿的成绩。小英已经12岁了，正是懵懂的年龄，对妈妈的选择既心疼又不解。妈妈，我们为什么不回外公外婆家呢？一天，小英突然问道。台湾的同学都不喜欢我，说我是阿露妹的女儿，说我们家穷。小雨心疼地抱住女儿：宝贝，妈妈不能丢下，爸爸不管啊，爸爸还在医院里，需要我们照顾。可是爸爸已经睡了5年了，他什么时候才能醒过来啊？小英天真地问。小雨强忍泪水：妈妈也不知道，但我们要相信奇迹。医生说过，有些病人即使昏迷多年，也有可能突然醒过来的。真的吗？小英眼中闪烁着希望的光芒。真的，所以我们要坚持下去，等爸爸醒过来，我们一家人就又能团聚了。
小雨故作轻松地说。然而，命运似乎并不愿意放过这个坚强的女人。就在林爸爸离开台北1个月后，小雨接到了医院的紧急电话，说志明的生命体征突然变得不稳定。小雨丢下手中的活计，飞奔到医院。医生，我丈夫怎么了？小雨急切地问。医生摇摇头，李太太，很遗憾，您丈夫的情况急转直下，他的器官开始衰竭，恐怕时日不多了。这个消息如同五雷轰顶，小雨的双腿一软，差点跌倒。她不敢相信，坚持了5年，熬过了无数个日日夜夜，盼望的奇迹不但没有出现，反而迎来了更残酷的现实。不会的，志明不会有事的。他那么年轻，那么健康，怎么会？小雨声音颤抖，眼泪不受控制地流下。医生叹了口气，长期昏迷的病人很容易并发感染，他的肺部已经出现严重感染，再加上长期卧床导致的各种并发症，我们已经尽力了。小雨冲进病房，紧紧握住丈夫消瘦苍白的手。曾经那个英俊潇洒的男人，如今只剩下一副骨架，插满了各种管子，脸色蜡黄，毫无生气。志明，你不能有事啊！你答应过要照顾我一辈子的，你不能食言啊！小雨伏在丈夫身上，泣不成声。就在这时，奇迹真的发生了。小雨感觉到手中的那只手微微动了一下，她猛地抬头，难以置信地看着丈夫。志明，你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小雨激动地喊道。李志明的眼皮颤动了几下，缓缓睁开了眼睛。5年来，这是他第一次睁眼。小雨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她疯狂按动呼叫铃，医生和护士迅速赶来。医生，我丈夫醒了，他睁开眼睛了。小雨兴奋地喊道。医生检查后，脸上露出惊讶的表情，确实有意识恢复的迹象，这真是太不可思议了。不过李太太，您不要过于乐观，病人的情况仍然很危险，器官衰竭的问题依然存在。小雨顾不上医生的警告，她只知道丈夫醒了，这就是她等待了5年的奇迹。她立刻打电话给婆婆和小英，告诉他们这个好消息。小英放学后直接来到医院，看到睁着眼睛的爸爸，激动得直哭。爸爸，你终于醒了。李志明的眼睛里流下了泪水，嘴唇微微动了动，似乎想说什么，但却发不出声音。医生说这是正常的，长期昏迷的病人需要时间恢复语言功能。小雨守在丈夫床前，一刻不离。志明，你要坚持住啊！我们熬过了最难的5年，接下来我们一起好好生活。然而，残酷的现实很快又给了小雨一记重拳。尽管李志明恢复了意识，但医生检查后发现他的身体机能已经严重损伤，多个器官衰竭的情况无法逆转。李太太，我很遗憾地告诉您，您丈夫醒过来只是临终前的回光返照，这种情况在医学上并不罕见。很多长期昏迷的病人在离世前会短暂恢复意识。医生沉重地说，不可能，他刚刚醒过来，怎么可能又要离开？小雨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很遗憾，按照目前的情况，他最多还能撑1周左右。您应该珍惜这最后的时光，让他走得安详一些。医生叹了口气，小雨如遭雷击，瘫坐在地上。5年的等待，5年的坚持，换来的却是这样的结局。上天为什么如此残忍？先给他希望，又立刻将希望击碎。回到病房，小雨强忍悲痛，挤出微笑。志明，你感觉好些了吗？医生说你很快就会好起来的。她不忍心告诉丈夫真相。李志明微微摇头，艰难地发出沙哑的声音：小雨，我知道，不要骗我。小雨的泪水夺眶而出。志明，你别这么说，你会好起来的。我等了你5年，你终于醒了，我们一家人还要好好生活呢。谢谢你这么多年照顾我和女儿。李志明每说一个字都异常艰难。我对不起你没有对不起我，是我自愿的，我爱你啊。小雨紧紧握住丈夫的手。李志明闭上眼睛休息了一会儿，再次睁开时，目光中充满了歉疚。小雨，答应我好好照顾自己和女儿，我们一起照顾小英，你很快就会好起来的。小雨依然不愿接受现实。不，我时间不多了。
李志明艰难地说：“带小英回大陆吧，那里有你父母，你不用这么辛苦。”小雨终于崩溃大哭：“不，我不回去，我要留在台湾照顾你，照顾婆婆。这是我的家，我不会离开的。”李志明虚弱地摇摇头：“你已经做得够多了，该为自己活一次了。”这一周，小雨寸步不离地守在丈夫身边。李志明虽然意识清醒，却越来越虚弱。他用尽全力，断断续续地和小雨交谈，叙说这5年来未能说出口的感谢与歉意。最后一晚，李志明拉着小雨的手，眼神异常坚定：“小雨，听我说，你太辛苦了，带小英回大陆吧，别留在这里受苦。”小雨泪如雨下，摇头拒绝：“不，志明，这是我的家，我的选择。我答应过你，无论生老病死，我都陪着你。死，我也要葬在台湾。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我认定了你，认定了这个家。你还年轻，可以重新开始。”李志明艰难地说：“不，对我来说，没有重新开始。”小雨嚎啕大哭：“我这辈子只认定你一个人。”李志明眼中含泪，缓缓闭上了眼睛。第二天清晨，他在睡梦中安详离世。小雨伏在丈夫冰冷的身体上，悲痛欲绝。她感觉自己的灵魂仿佛也随着丈夫的离去而支离破碎。丧礼上，林爸爸从大陆赶来，看着女儿消瘦憔悴的模样，心如刀绞。葬礼结束后，他再次劝女儿：“小雨，志明已经走了，你的责任尽到了，现在带着小英回家吧，别再留在这里受罪了。”“爸，我不走。”小雨态度坚决：“我答应过志明，要照顾好婆婆和小英，这里是我的家，我哪儿也不去。”“你这死心眼的丫头！”林爸爸气得直跺脚。“你想过什么样的日子？欠一屁股债，带着孩子和一个神志不清的老太太，在异乡孤苦伶仃的过日子，你这是何苦啊？”“爸，您别劝了。”小雨擦干眼泪，坚定地说：“我知道您心疼我，但这是我的选择。我答应过志明，要照顾好他的母亲和我们的女儿。我不能说话不算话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我嫁给志明，就是嫁给了这个家，这个责任。”林爸爸无奈地叹口气，知道无论如何都劝不动这个倔强的女儿。临走前，他又给小雨留下了一笔钱，并叮嘱她有困难一定要及时联系。志明走后的日子并不好过，小雨将丈夫的骨灰安放在灵骨塔，每周都去看望。她继续打工还债，照顾婆婆和抚养小英。日子虽然艰难，但她始终坚持着。5年后，小雨终于还清了所有债务，小英也考上了台湾的大学。婆婆的精神状况时好时坏，但总算有了稳定的照顾。一天，小雨带着女儿去看望志明，小英突然问：“妈妈，您后悔吗？如果当初听外公的话，回大陆去，也许日子会好过很多。”小雨望着丈夫的照片，微微一笑：“不，我不后悔。爱一个人就是要信守承诺，不离不弃。我选择了你爸爸，就选择了这份责任。妈妈，您真伟大。”小英紧紧抱住母亲，小雨摸着女儿的头：“这不是伟大，这是爱。真正的爱不是只有甜蜜，还有责任和坚守。妈妈希望你长大后也能遇到一个值得你用一生去爱的人。”从此，小雨扎根台湾，和女儿相依为命。她虽然没有再嫁，却过得充实而平静。志明的离去给她带来了无尽的痛苦，但她用自己的方式守护着这份爱的承诺。这就是我今天要讲的故事。一个广州女子嫁到台湾，面对家破人亡的打击，依然坚守着自己的誓言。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看似是旧时代的落后观念，却也包含着对婚姻的尊重和责任。各位听众，你们觉得小雨的选择对吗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你的看法。我是丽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